之前歌王，每一个都很能唱。商业活动霸主。音乐一上来啊，血液里面都有音乐魂。菜市场的霸主，他的声音的那个底也很厚，他的音质很好，真的很像消防员。教会霸主，还有耐心等待，非常享受陈雅的那个气势，拍出来就像一个擂台上的霸主。接下来看看手上的分数是几分。